大家好，我是 FCGRJ。那今天这部影片是我看了帅狗在11月24发的这个为什么游戏王新手就越来越少，就游戏王越来越难入坑的这部影片之后，然后我自己看了觉得讲得挺好的，然后我也有一些感想。对，那在昨天就是11月26的实况上跟大家聊了不少。那有兴趣的朋友可以直接去翻实况的 VOD。那这部分只是就是有点懒人包啦，就是剪成大概十几分钟的影片给大家看，就我昨天大概讲的内容。其他还有很多什么经验分享啊，或者是有些小故事啊，或者我更多的想法啊，其实都在实况上有讲。对，所以有兴趣的观众可以再回去看实况的 VOD。这样，好，那我们这期影片就开始吧。再重新总结一下啦，就是那些问题，然后还有怎么说，就到底出在哪？那可能更应该做的是什么之类的。就从一个竞技角度的玩家，然后 OCG 啊、MD 都有玩的人的角度来说，反正就看了帅狗那个影片嘛。然后说实话，我一开始也觉得就很多东西都真的讲得很有道理啊。我当然现在也是这样觉得啦，但是其实部分来说 ，K 社是有在尝试的，就像他们之前有出那个战术预组啊，然后其实也有出预组对打赛，但好像成效不是很好，就有一种做半套的感觉，对吧？然后就可能从事实层面上来说，你要真正的把游戏王的市场扩得更大，拉新手进来入坑，在 OCG 就是一件特别难的事，我觉得啦，可能是一件特别难的事，因为就这个牵扯到很多问题，就我觉得难度还是一个大问题。然后刚前面实况上也有讲，就这边可能影片长度的关系就不适合再多讲，就是对一般玩家来说，要去卡店打牌这件事情真的很麻烦，就是你要先学会怎么交朋友，你才能在卡店活得好好的，不然你就是要有跟你志同道合的朋友一起入坑这个游戏王。哦，对，讲一个小故事，就是当年我2019回来玩的时候，其实有一个朋友原本要跟我一起回来玩的，但他买了牌之后，后来过一段时间，这个人就不玩了，很快，大概1个月左右而已，他就没有入坑成功，只有我着地成功，懂吗？就你要在周末找到时间去卡店打牌，然后你去卡店打牌的话，你要先找好同伴，就你可能要先在网络上认识人。你才会在卡店有伴，不然你去那边打野，就是你去那边打野，对，你去那边随地找人打，是很难找到一个人愿意跟你打牌的。我讲真的，你可能只捞到怪人，你捞不到一个正常人跟你打牌。我认真的，你去打野基本上只打得到怪人。对，所以你可能要先在网络上找好群，然后先进群之类的。我觉得这个在台湾没有很那个，就是不是所有人都会很想去做这件事情，尤其是对一个卡片肥宅来说，对一个肥宅来说，先去进群认识人很麻烦。那如果你不去打野，那你只能去打比赛。那你打比赛要交到朋友，说实话，需要很长的时间。但如果你没有朋友，你应该撑不到那个时间。所以这也是为什么那时候搞一搞，然后就我朋友走了，剩我一个人在这个游戏王大坑里面。对吧？所以就去打牌这件事情，其实对很多人来说，其实蛮那个的，蛮意外的，蛮难的啦。讲真的，然后又要花钱，对吧？花钱是这个又是另外一件事情。然后今天你花了钱，然后也找好人了，然后结果进来了学，然后发现干这游戏爆干难，对，这也是一件事情。所以前面那个帅狗影片有讲到说什么应该要有比较更简单的赛制。我是同意的啦，其实 K 社也有做类似的尝试，但是效果看起来是不彰啊，就效果看起来没有很好，就有预组赛，也有预组对打赛，然后包括像游戏王日，游戏王日是另外一个问题，我们就不谈。对啊，所以就 OCG 的方面，我觉得可能不只是行销有问题，当然行销搞不好也有问题，而且应该说当然行销也有问题，但 K 社也不是没有做尝试，就这方面是要说，就帮他们讲讲话。我自己是觉得更多东西其实真的是留老手比找新手的那个问题严重程度还高一点。OCG 玩家流失这件事情其实
很严重，在前2年的时候，尤其是 OPCG 就海贼王那时候奖品特别贵的时候，但这件事情很严重就是大家都感受到灭国感，你知道吗？就是游戏王要灭圈的那种感觉。就所有你只要知道的有在打比赛上位的玩家，几乎没有一个人不在玩 OPCG 的，包括日本啊，然后台湾也是这样子，就很多都是这样子。这是真的，因为我自己那时候也有组一套赤犬，就这是真的。当然，那跟奖品价格也有关系啊，就不岔出去了，因为这是另外一个故事。那就衍生回到一个问题，就是因为从 OCG 我们现在再回去看 MD 嘛。那既然出去社交是问题，然后买卡片也是问题，对，然后规则复杂也是问题，那我们今天把平台转到电子上面，我们来看一下就问题有没有解决到 MD 嘛？因为 MD 大家也知道，就是玩的人其实也没有那么多，对吧？但有没有解决这些问题？我觉得或多或少有解决的。真的讲真的，或多或少有解决，因为你可以看，其实 MD 的玩家跟 OCG 玩家是有区别的。MD 玩家跟 OCG 玩家其实不是同一群，大概就是你现在在聊天室的人，或者你现在看影片的人，你就知道，就说，因为你看我影片嘛，你可能是 MD 玩家，就你是不是没有玩 OCG 是吧？啊，原因是不是可能就是我刚刚讲到的那些，应该是吧，有可能是吧，对吧？所以 MD 确实是有解决到一些问题的，但有些问题是没有解决，包括这个东西就是很难，就这个游戏就是很难。然后还有为什么他没有前阵子就前几个礼拜那个刚推出的那个宝可梦 Pocket Home， 我觉得这也是更本质上的问题，就是IP 大小，就你路上随便抓一个人，他知不知道皮卡丘？肯定知道。那你路上随便抓一个人，他知不知道黑魔岛青焰白龙？他不一定知道，而且他就算知道黑魔岛青焰白龙，那他也不懂现在的游戏王啊，对吧？有玩游戏王的你们最懂这个，就是你就说，你平常在干嘛？哦，我在玩游戏王。哦，我知道嘛，那个黑魔岛青焰白龙嘛，黑暗大法师攻击无限大嘛，对不对？对吧？是不是？他知道游戏王跟你知道游戏王根本就不同嘛，对吧？所以 IP 这个问题就没办法，你不能期待就干游戏王从实体变成线上就我操直接屌虐宝可梦，这干这不可能，对吧？对，这个就是一个就我们不谈这个问题了，这是一些更本质上的营销问题。那再来就是规则啊，这个也是一样，就 MD 相当于 OCG， 其实规则差距没有那么大啊。对我们来说啦，就对喜欢玩的人来说，你不可能去改这个规则。就是你改了这个规则，搞不好换成我不喜欢玩，那就变老玩家会流失嘛。啊，你说它复杂，说它难啊，对我们来说就是可玩性高，就战术多样，对吧？所以这个也是一个就是有点解决不了问题啊，只能靠我们这些就是像创作者的人去做教学影片啊之类，让大家更好去接触这个游戏，就这种感觉，对吧？那所以。挡住新手的这些原因，好像根本上有点解决不了。你们有没有这种感觉？就算移到 MD 上解决一些很有问题的问题，但好像还是根本上无法解决，对吧？所以我觉得其实更严重的是老手的流失啊，就是我们这些更喜欢这个就本来就喜欢这个游戏的玩家，已经跌入这个深渊的玩家，跑啦，从坑跑啊出来啦，对吧？我觉得这个更难没啊，就是更已经烧到屁股啦，火烧屁股啦。但这个我说实话，我觉得 MD 也有在做事啊，我们不能总骂他嘛，对吧？就你看，就很久以前，有到很久以前吗？我忘记多久以前了。反正以前姚哥有找我嘛，然后阿蛋嘛，然后 Tommy 嘛，对不对？我们几个。好妈吉，找这几个好妈吉，大家一起拍个片。然后那时候大家有说关于 MD 的问题。那讲真的，你现在回去看那影片，是不是？其实我们讲的问题都解决了，大部分。那时候说没有东西玩，对，他现在有开 rating， 然后有 DC 杯，有可以去世界赛。那时候说社群没比赛，现在其实有 Challenger Cup， 对吧？对吧？然后那时候说更新幅度很慢之类的，其实现在更新幅度也还可以了，也没有很慢了，对吧？
当然是感觉有点那个啦，就是火都已经烧完了，你现在才拿桶水来浇的感觉啊。但至少有来浇嘛，不能总骂他嘛，至少该做的他有做嘛。啊，还有说超牌不方便，没有牌主在嘛，那现在至少还有了嘛。虽然说我觉得还是有点不方便，但至少有了嘛，对吧？我觉得你要留住 MD 的旧玩家，还有一些东西就是我自己感触比较深的，包括rating 没有奖励，就你现在给我的东西可以打到死，但怎样没奖励，没奖励我就也就没那么想打，就还可以啦，打一下，意思练个牌，对吧？就是这种感觉啊。我自己觉得 rating 没奖励差啦，然后玩家在月初跟月底对这个游戏的热忱其实差很多。就因为月初有新卡包嘛，大家都很喜欢玩，然后如果有强的牌登录 MD， 其实我台也都很多人看，就大家都会想要来玩。但到了月底就连我自己都不太想开这个游戏，你知道吗？就除非我要练牌，不然我连我自己都不太想开这个游戏，就没东西玩啊。那我觉得这一点官方如果要改善的话，说实话有一种方式，就是你可以比如说每个礼拜或者每个礼拜你都释出一点就关于下个月新东西的消息，就不要包出2天前你才释出嘛，你就学 OCG 啊，就一点一点释出这样子之类的，对吧？你不然就那个不应该出现的管道在做的事情，其实应该是由官方来做的，我自己是这样觉得啊。就至少大家会期待啊，我才有动力去打这些石头啊。然后就是 rating 有奖励，其实这件事情很重要，因为这样子的话，中度玩家也会想要打，因为我有奖励，我有动力，那就会更多人打。不然我现在打那个 rating， 就是我觉得我在跟几个人排自定房而已，排一把遇到这个人，排一把遇到那个人，再排下一把又遇到 A， 那排下一把又遇到 B， 再排下一把又遇到 A， 又遇到 B， 又遇到 A， 我不想玩了，我一个晚上我在跟这些人打自定是怎样啊，对吧？所以我觉得就有做啊，但是需要更好啊，就可以更好啊，就是希望可以做到啊，这样，对啊。我觉得狗哥那个影片，就帅狗那个影片讲的很有道理啊，但是就你把有些东西移到 OCG 上来看，其实好像有解决，但有些更本质的东西确实好像解决不了。所以我觉得可能要更 focus 在留住老玩家吧，就比起找新玩家，因为老玩家走得很快啊。当初你包括我的会员在内，就很多人其实已经不打游戏王了，已经不打 MD 啦，对吧？就很多啊，很多人只看我的台不打 MD 的，这真的很多啊。就我们这个影片不要讲什么环境怎样的，就我觉得那个不是很本质上的问题。因为环境怎样的能接受的，就喜欢游戏王的一定能接受这些事情的。说实话，真的重度的玩家已经可以接受这些事情，一定是可以接受这些事情的。就算你再愤，你只要给我奖励，我还是愿意继续在这个游戏里面打滚，继续你继续喂我屎吃，我还是继续吃屎，对吧？世界大赛没有观众，我也觉得超可惜的。虽然前面已经讲过，但就觉得很可惜，就是没有观众，好可惜哦。那舞台做的也不错啊，就如果有观众就挺好的。希望今年世界赛可以开放观众入场啊。就算真的运气不好当不了选手去，也希望可以当个观众去。好啦，差不多了啦。那个我是说这个影片就差不多这样啦，就也说不上说什么有很多什么很有力的论点，或是有帮你们整理成一条一条一条的。但是我觉得这是一个玩游戏王玩很多、花很多时间在 MD 上的人的一些想法。就我不知道你们怎么想，哇。差不多这样，那本期影片就到这边，大家记得按个赞，好不好？好，我是 CJZ，我们下期影片再见，拜拜。